反正好像不咳就能早早上跟晚上有点喝。吃一次有效果。我感觉有效果，所以就咳倒是不咳了。这是流鼻涕。这个小孩子在医院里面被诊断为支原体感染，然后吃了一段时间阿奇，然后他一吃阿奇就会好一点，但是会拉肚子，一停的话他又开始咳嗽，导致小朋友咳嗽反反复复不断根，造成小朋友反反复复咳嗽、长期咳嗽原因。第一个，小朋友年纪太小，脾胃功能不好，所以气血生化不足，小朋友抵抗力就会偏差，一吃寒凉的药就不耐受，就会拉肚子。吃阿奇的话，对于这么小的小朋友会损伤他的脾胃。第二点，因为小朋友抵抗力比较差，又正逢夏季，小朋友容易吹空调，小孩子容易受寒，导致咳嗽不断根，然后风一吹他又会咳嗽。从中医的角度来说，要抓住病根病机去对症用药。这个小朋友是肺里面有沉寒，脾胃比较虚弱，所以治疗起来我们要用温药把寒气排出来，同时要用健脾胃的药把脾胃巩固好，这样子小孩子咳嗽才能断根。小朋友咳嗽我们尽量采用纯中药去治疗，因为这个小朋友年纪太小了，所以我采用的是穴位贴敷治疗，根据小朋友的情况，一人一方精准用药，选用特定的穴位，精准止咳，后续的话调理脾胃就好了，把脾胃功能恢复，小孩子咳嗽自然而然就断根。